想找出来的这种身体状态。是。电影《大话西游》当中比较著名的一段配乐，跳出来。李小旭的机会，好球！李小旭的三分能够投。李小旭往外，这球应该挂轮往外传。巴斯，这个是巴斯最擅长的位置，拿起来再上，完成差了一些。郭艾伦追身的三分球再投进，分差来到了十一分，22-11。又断下来，王汝恒。山东要叫个暂停了，这个时候是对，你要叫个暂停了。辽宁六分的分差，第二节也已经行将过半了，又被抢断。这球丢的也太容易了。对，你看我们看到这个暂停过后，我们来看郭艾伦这次的三分，还是短一些。防守之间的呼应性，防守之间呢，这个是一个2-1的一个机会。这边我们看郭艾伦抢断球之后造成了劳森的犯规，上罚球线。外援也是非常的，对于这个劳森来说应该会好很多，因为完全放郭艾伦投啊，对，能力也比较强，但是我们看到他的防守态度也是非常好，从这个全场开始就开始顶防，但是现在来看这个山东队就没有全场领防这个劲儿，而且退防的也没有这个看看这个暂停过后会有怎样的针对性的一个调整。辽宁这边郭艾伦的突破，你想找出来的这种身体状态，是右侧这球郭艾伦也是示意让高诗岩跑开，要给韩德君来找一些机会。好球啊，郭艾伦！这球难度还是很大的。劳森自己是一个撤步的中距离，没有投进，分差来到五分。这边连续的进攻端没打成，回过头来啊，感觉体能上的下滑。战术分析的讲那个配合。哎呦，打成这样，郭艾伦的第十次助攻到手。韩德君也打成了一次2-1，这样郭艾伦还差一个篮板球能达成三双。这球啊，下球就被郭艾伦倒掉，韩德君再扣一个。这样双方应该是不打了。打了。中场比分102-84，第三节包括第四节的前段一度是再起波澜，但是辽宁队还是依靠着自身的一个底蕴啊，包括卫冕冠军整体这赛季一个调整能力，最终也是在第四节再度发力拿下比赛。